江乡故人偶集客舍，五言律诗，唐·戴叔伦。天秋月又满，城阙夜千重。还作江南会，翻疑梦里逢。风知惊暗雀，露草复寒虫。羁旅常堪醉，相留未晓钟。他乡遇故知，发生的概率可以说和中彩票一样小了。而戴叔伦就是这样一个 lucky boy， 在一个小旅馆里偶遇了多年未见的老朋友，惊喜到他甚至怀疑自己在做梦。诗人忙把这些年漂泊异乡的苦楚，一把鼻涕一把眼泪地说给老朋友听，而旅馆外的雀鸟和寒虫也好像在为他的遭遇惊叹和哭泣。见一面不容易，把酒言欢的二人多么害怕黎明的钟声响起，分别来临。李商隐的相见时难别亦难正可以作为这首诗的总结。